Tapas 都有分 seasonal， 冇錯啊！西班牙小食吧 22 Ships 大廚 Antonio 以時令食材入讚，每日咧都會喺餐廳嘅黑板上面換上唔同菜式。經典嘅烤西班牙紅蝦，仲大過隻手掌啊！肉質彈牙嫩滑，鮮甜無比。至於這個以煙燻芝士配搭伊比利亞火腿，再加上清甜的哈密瓜和清新的香草和薄荷油，是一道開胃的前菜。以傳統蜜汁西班牙飯為靈感，大廚將八爪魚的蜜汁和頭部煮成湯底，再煮成蜜汁飯，之後將原隻八爪魚放入去烤爐裡面燒熟，原汁原味。至於比較少見的鹿肉菜式，都可以喺度揾得到㗎。